今天呢，我们看到了这一颗，就是观帽花。观帽花呢，在炎热的夏天，你有没有发现它的叶子呢开始变丑了？尤其在下位叶的地方，好，这个我们在拉长的地方给各位这一支来看，你看哦，也有变黄了。很多以为它要进入哦秋冬季的那种感觉，不是，是因为它在成长的过程遇到高温，有一些下位叶呢开始会代谢掉，然后这两片叶子呢已经代谢掉落了，这两个这里有芽点，好，然后到这里这一段，这两片已经黄掉了，青春期到达成熟，到达交替的，你看多了三个阶段，好，这里萌发新芽，青春期。这里都可以修剪了，成熟期，到这里就青黄不接，到这里就开始黄叶。好，所以呢，在一个今年的成长枝里面，你会从春天到夏天这段炎热的季节里面，你会发现它的植物变化非常之大。那你要怎么办？其实，在早一点时间点，你就要帮它做修剪。大概长到这么长，我都会跟各位讲说。每植物在修剪过后，每15公分到20公分间，就要再往内修剪，让它分代枝。尤其这一种，它的间距啊拉得很长的，你都要控管好，不然的话呢，将来你要回剁，就是之前所延伸出来的枝干，不管变多粗，它的间距没有办法化两。代枝分化出来的话，一定要重来。怎么样重来？就像今天这一颗是一样的。来，我简单的跟，这里是上位，这里是下位枝哦。上位枝这一段，请各位，这里上一次修剪的位置，今年一长拉那么长，这一枝又修剪一次，往这边分化代枝。如果真正要修剪，是要剪到这个位置。让逼出下面这两个芽点去分代枝，再往下修剪才对。所以它已经延，这个、大概有快到30公分了，所以已经延迟太多时间。好，所以今年如果你遇到这种情况，尤其到了夏天，势必要修剪的当下，不管这片叶子是不是黄。你一定要剪到这两片叶子的位置，好，这个就不要的就不用看了，要的这两片叶子，这一片叶子既然被修剪当成一个护卫的概念，它在这里跟这里的两片叶子的上方会长出新的分化带枝，如果可以逼出这两个已经掉叶的点萌发新芽的话，那是最好。如果没有，请你记住，它萌发新芽的时候，不要等它长长了，萌发一点点就把芽点剪掉，芽点剪掉，再次的刺激，看能不能让它这两个，哦，下方的芽点长出新芽，因为我们要的是这两个点去分化带枝出来，这个就是比较长的拉的间距节间。你一定要做好这一个刺激修剪，刺激修剪，让它回复到原本你想要让它分带枝的位置去做延伸，那才对。好，到了夏天一定要检测好你每一棵树，不可以偷懒。像这一个也是一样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这个已经拉长，我希望在这里，因为它也是上位枝，在这个位置呢分化带枝才有。办法布局点到线到面的一个呈现，所以只好剪到哪里，这个位置留最底下这两片叶子，好让它重新再长。好，所以如果这两个你看哦，这两个底层的这两片分化带枝出来，在转弯的当下分带枝，是不是很快就会呈现它布局的面向出来？好，这个一样。它长出新芽，剪掉，好、哦，再长再剪，刺激看能不能把这个
逼出我们要的芽点出来。我跟各位讲，秋天萌发新芽是第二顺位，第一个是春天，好，春天，那不得不现在高温之下，一定要逼出你要的，所以每一个往下修剪到你要的位置，哦，那个分化点，留取那两片叶子，好，观茂花一样，我们从底下开始修剪，开始检视一下哦，哈，那我们在修剪的当下，像这一支往上堆叠，我希望，因为这是下位枝，然后这一棵树干直径又比较粗，它的高度呢，将近可以种到50公分左右，所以呢，这一棵树底下的我们可就可以留到最上端的这两个位置点，去让它分化带枝。好，剪完了以后，再把下位叶拿掉。好，这就是你要检视你所有的事，所有的盆景，它希望它在温度高的季节里面，整个输送水分上来去做成长的一个阶段，像这一支也是一样，哦，你看这里到这里，让它分带枝可以吗？还是要从这里会比较好？当然是第二个，好，哦，有叶子的第二个，啊，哦，然后再将下位叶拿掉。所以每一棵树哦，在进入高温的这个环境，要检视一下你每一个枝点该让它怎么样，温度高，虽然长得不会冲得很快，但是你要供应到对的点，好，好，这个也是我们看看不需要的我们就拿掉，分歧点拿掉，再不拿，好，它们的分化就不完全。这也是要留上面。好，各位给各位看一下哈，留上面了以后，这一只哦，有没有看到萌芽？好，它一直冲不出来，就是太多的枝叶。我们现在要把芽拿掉，让它重新再从这两片叶子的旁边再长出侧芽，会分化两枝出来。好，这里叶片太多的，我们都把它拿，剩下两个，还有这一段的长度可以了，上面的芽就可以摘掉。好，夏天该做的动作，逼出来的芽就是你希望它从哪里去分化带枝的位置。造型呢，是盆景艺术很重要的一个课题。如果呢，你连基本的造型的想法，哦，不知道去依其干塑其形呢，一定要多看我们的影片，那你就有概念。啊，有概念呢，来上课呢，你提出的问题就会很实际。就是你想要认清的你自己的不足的地方。好，这也是一样哦，要往下逼了，留了这一片青黄不接的，哦，等待这里再冒新芽，再往下剪。所以每一个分歧点呢，你一定要很清楚，你是希望它从哪里长出哪里，哪个位置该留的叶片，好，哪一个地方分化带枝，你都要有自己的想法跟概念。像这个一样，这已经到达这个位置点，所以要剪到这一片，虽然它青黄不接，你也要留下它。啊，植物很奇特，你不要以为青黄不接啊，只留它很快就会掉落。告诉各位，被你修剪掉只剩下它一片的时候呢，它就不容易掉了。好，你要自己有空去揣测实验，看看老师的讲法，那你就对盆景会越来越让它的
自然生长的魔力所吸引。我们尽量呢，还是要减少一下叶面积。减少叶面积呢，你就会看它快速的程度呢，在你的预期以外，更快速的去做延伸跟生长出来。好，所以有一些老师都会剪到剩一片。然后分歧点不对的顺道也要一并的剪除就可以。好，点不对的一并剪除，点不对的哦就不要了。不要舍不得。好，大致上呢，我们这一颗在高温之下，你要让它快速再次的成长。当然，我们每个月还是在施氮肥的情况之下，它会依照我们希望它该成长的时间，快速在对的点去做成长。然后有一些我们多预留长度的，等它对的下位点长出来了以后，像这个下位的点长出来了以后，再往下再修剪，然后这些黄的叶子先不要去管它，好，这样它该长的时间点就会快速成长出来。所以夏天也是一个很好怎么样帮它做代谢处理、修剪、刺激，快速萌发新芽的一个很好季节。那我们今天最主要夏天那么炎热的情况，有一些拉长的盆景，你该做修剪，一定要动手去做。好，今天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然后呢，开启小铃铛。希望我们的盆景艺术在你们的未来能创造更美好的塑形架构出来。